右腳插步，左手放勾向後，左腳左手打開，2、3、4、5、6，收半腳，擺腳尖，左手起右手落，轉身落去嘅時候揸拳，左手放腰，左腳再扣一扣，右腳向後邊，左手變勾，右手變掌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先變勾，再變掌。